新粉娱乐谜团多，小榜新访来探。Hello， 大家好，我是奥斯卡。今天是北京难得的好天气，然后也是奥斯卡的生日和新歌发行的。首先祝你生日快乐。然后，老板有给你发红包吗？没有啊。之前期望的生日礼物是不是？我期望的是他给我发工资，然后我再给粉丝发红包。那对23岁这一年有什么计划和期望吗？我希望在24岁之前有属于自己的工作室吧。希望23岁可以活得更像个人。啊？你觉得现在像什么呢？也像个人，但只是在朝着那个人更努力的去走。今天卡点给你送祝福的有谁？反正周柯宇没给我卡点送。卡点送的是我以前在海外练习的时候的一个朋友，他是一个小时之前就给我发了，因为他们那有时差嘛。今年的生日也是很多粉丝陪你过的第一次或者第二次生日，都有很多祝福，不一样的心情。其实生日对我来说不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件事情，我不爱过生日，但是因为他们的存在让我感觉生日其实也是挺特别的。然后我还发歌了嘛。今年生日礼物有收到很多的熊吗？我还没收到生日礼物，但周柯宇他说他给我买了。姚琛跟我说他会带我去买，跟我说去店里随便挑。刚刚于洋有200块钱红包，当面给的。嘉颖现在不是有熊熊的军团吗？开始那个拍视频的时候是23只，现在还是23只。那如果作为生日礼物，可以有一次机会穿越成从古至今现实或者虚构任意一个人物身上，你会想穿越成谁？我想穿越到马云身上，成为亿万富翁。新的一批叫密码 self I， 然后其实你从第一次参加节目开始就一直在说的是什么爱自己、相信自己、做自己，到这次这个一批的这个 title， 那你觉得你在自己这个选题上面就是有什么样的变化或者什么新的感悟吗？我觉得人是一个在不断寻找自己的一个过程，我也是在不断的去进步，不断的去努力，去成为更好的那个自己。我也希望喜欢我的人，他们也可以跟我一样。先发行的单曲自己是参与了全面的词曲和编曲的创作，灵感一般是来源于就是生活。新歌其实也是结合了一些摇滚，我听了那个歌在最后的那一部分，或者是整首歌唱腔也都是嘶哑的。在录音的时候有什么困难或者小问？对，其实有的，我当时就是喝了一点酒，小微醺的状态。因为你喝酒过后，你才有更好的去表达自己的状态和想要表达的内容。录音的时候也学习到很多，陈明涛老师他有教会我很多做歌方面的一些东西，我就挺感谢陈林道老师可以帮我监棚。录了多久完成？四五个小时吧，差不多。那么久？啊，那6-7个小时。新歌最满意的是哪一段？最后结尾说的那段话吧，因为那段话是我一直以来一直想说的，但是没有说出来。那你觉得这次新歌就算是令你自己满意的作品和舞台吗？我给自己打80分吧。这首歌最开始就除了跟你一起创作的人员，最开始是第一个拿给谁听的？第一个给周柯宇听的，他说挺好，挺洋气的。逐渐开始发自己的作品，今年 Live House 可以期待一下。我希望等把这个 EP 发完过后，然后再去这个 Live House。然后其实你选择 Live House 这个场地啊，就不是说其他的一些场地，是为什么？对这个 Live House 有什么特别喜欢的地方？我希望它是专业的舞台，我不希望它是一个随便的地方，然后你在那儿唱歌跳舞。那 Live House 你说有什么想经历的事情？毕竟我是第一次去 Live House， 我肯定经验不足啊。然后我希望有个人跟我一起去那个 Live House， 至少会感觉安全感一点嘛。最近是常驻了亲子节目，帮我闯一下。您在节目里跟孩子相处的怎么样？因为我也是怕生的一个人，但是后面孩子们就慢慢对我没有那么的抵触了，过后我们慢慢就开始变好起来了。对于孩子也是不讲道理的那种小孩子，特别印象深刻或者无奈的事情。就有次露露和晨晨他们两个吵架，然后我就非得想让露露身为哥哥先去迁就一下弟弟，然后跟他说是我的不好，到最后他有说，但是晨晨还是不原谅他，然后我又在那讲道理讲半天，其实发现呢，两个小孩子不是应该像大人一样去教他们怎么去讲道理，而是可能你教他们一起玩个游戏，他们就和好了。那这次节目近距离的观察四个家庭带孩子之后，还是一个坚定的女儿控吗？我以前是本来想子孙满堂嘛，要很多孩子，但是现在呢算了，一个就够了，一个我都管不下来。可能女儿要是跟你提什么要求你都会答应？不会，他突然拿个西瓜砸我脸上，我肯定不答应啊。女儿爱化妆会在你脸上，在我脸上化妆，可能10年过后的我可能 OK， 但现在的我可能就不行。女儿比如说长大之后带一个你不喜欢的男孩回来跟你说这是他的男朋友，你
你会就是不喜欢这个男孩劝说他们分手吗？我会跟女儿交流一番，如果她真的很爱这个男孩呢，我会去尊重他。但如果那个男的你说他就干坏事啊，真的是社会上不好的人，那就不行。我觉得你要对你的女儿有信心，你应该不会把她教育成这样。每个人都16岁，是其实都有个叛逆期嘛。那个时候他们就喜欢那个酷酷的男孩，就谁知道呢？就是自己本身性格感觉也是挺自由或者热血的这种感觉，所以之前面对争议的时候，他会自己在微博上就直接跳出来说，没有通过其他人这样。我觉得就是我问心无愧，我做的事就做，没做的事就没做，这东西很简单。节目里面也有一些徒步或者是自由攀岩的这个。看你都非常擅长的样子。不是擅长，就是孩子们都在看，我肯定要给他们做出一个榜样。我就算怎么样，我崩也要崩上去。之前也说喜欢运动好动，你前段时间去了那个 Keep 的直播之后还是喜欢的吗？那个我觉得是个很好的体验，我不知道运动还可以那样运动，我觉得挺好的，不一样的体验嘛。但叫我再去第二次的话，可能就考虑考虑。那最近有在看奥运会吗？有啊，就我看了以前女排那个电影嘛，所以对我们中国女排就很有信心。但是他们这次就是有一点失利的，但是大家都尽全力了，我觉得我们就多为他们加油吧。我们也准备了一些奥运图标，你可以猜猜这都是什么项目。比如说下面那个拿那个东西是鱼，所以这个是摸鱼啊。是什么网络用语吗？还是什么？对啊，现在根据这个思路，第一个你觉得是什么？这个怎么像个烤串呢？这个你最近说不定你的粉丝也觉得你参加过。跑水。对对对对对。OK， 懂了。打鼓。打什么鼓？打响鼓。根据摸鱼和划水，消极的感觉。是什么？打退堂鼓。啊，打退堂鼓。这个是玩手机呗。吃葱啊。吃瓜。这个也。这个听音乐吗？看看细节。它怎么还是有个小熊？听熊语吗？听奥斯卡新歌啊，先多听我的新歌 Move Up， 希望大家多支持奥斯卡的新的单曲。除了亲子节目这一类，说自己想做情感观察类节目的观察员，一直都想去。那你看节目的时候，你会觉得哇，这个太有有。这个人怎么那么？这么绿茶，这个人怎么那么的坏？我们看情感观察类都是去磕糖的吗？对，我在看谁在那儿作妖的。观察的角度很不一样。如果真的有，我也喜欢磕糖，谁不想甜一点嘛？是不是？最近也是暑假和毕业季，有什么关于暑假或者毕业季的回忆？毕业季啥都没有，每次到暑假我就要骨折个2-3次。有什么跟粉丝推荐一下你的夏日歌单 ？Move up。那最后给你一个机会，向 Anthony 提一个问题。就算我的牙齿全掉光了，皮肤也黑透了，眉毛也没了，头发也白了，你们还会喜欢我吗？一边绘制自画像，一边快问快答，如有犹豫会掉落惩罚。自画像就2秒可以画完。猫或者狗？猫。夏天或者冬天？冬。宅家旅行或者睡觉？旅行。健身或者睡觉？睡觉吧，睡觉。健身或者敷面膜？敷面膜。电影院或者 KTV？ 电影院。熬夜或者早起？早起。熬夜。改答案了吗？熬夜。改答案了。把我们的道具拿开。哦。这里边是看不见的。等我画完了，做一下。等着旁边画一点你的粉丝。好。现在你蒙着眼睛画粉丝，不能画的比自己丑。好。可乐或者冰美式。可乐吧。冰粉或者芝士汉堡。芝士汉堡。翼龙或者霸王龙。霸王龙。喜剧片或者恐怖片。喜剧。密室或者野外。野外。3天不能洗澡或者住1周的18人间。3天不能洗澡。这又有原因了，然后。没有吧。有吧。你这个。行吧，待会有惩罚的零食，说不定你也会喜欢的。哦，好。然后长发或者寸头？长发。皮鞋或者球鞋？皮鞋。公主或者熊熊？啊，这个公主吧。哥哥好帅或者妈妈爱你？两个都不要。如果房间里发现虫子时，你会？只会打死。最近的一餐吃的是？墨西哥。做一道菜给 Answer 吃，你会做？欢吃炒蛋。幸运数字是3。最喜欢的颜色是？都喜欢。衣柜里老头背心的数量是？哇，数不清。一个词评价自己的穿搭风格？奥斯卡。快速的摆出一个奥斯卡的 pose。哇，哎呀妈呀，怕他们把我打死，我也不太清楚啊。但是我画的是你们，别嫌弃。
站阿姨告诉你们个帅哥亲你的秘密，就是一直盯着镜头，然后就这样子啊。嗯，你好。啊，天气怎么样？还行不？啊，去哪玩了？嗯，不好听有没有？好不好听？还可以吧。看我手很忙，但是我脑子里面一直在想跟你互动的话。然后呢，最后我画出来的是，来试试看。Round two.坐定观看挑战，挑战不闭眼，扭头，无表情，无试图远离屏幕的动作，观看完视频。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八月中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热爱105度的你，滴滴青春的蒸馏水。那段是啥呀？看懵懵了，再看一看呢。什么装备都和我没关系。我第一次看。哎，这个是不是他第一部吻戏？哦，对对对。啊，他跟我说过，但我没看过这部戏。他跟我说不看，别看。和工作人员一起完成猜词游戏。哇！钓鱼。对啊。皮肉。对。皇冠。我是什么？奥斯卡。不是你竟然叫？不是，你竟然叫我什么？妹妹。不是、啊，竟然叫我什么？少爷。啊、不是。你是对。迪士尼公主吗？前面那个是。Let it go, let it go. 阿尔萨公主，对，动画片。嗯，我是什么？熊。那我的敌人是？光棍侠。对。坐定观看挑战算是失败了，表情非常大，然后也闭眼了。要不唱一个你面试舞台的是你？哇，别了，你别，不行。换一个，别让我唱那个了，那是噩梦，那不是尴尬。那你扭秧歌吧，你们让你替换扭秧歌。是这样子吗？是的。OK。我来的糖果，香菜味的棒棒糖。哇，香菜味的棒棒糖，真的有香菜味吗？有。我不想吃香菜了。真的吗？也不是香菜。哇，真的是香菜味。厉害了，哇，但好奇怪啊！哇，有一种回味的感觉，你知道吗？